山里孩子有梦想那个活动，去的那个地方是比较，我可以说偏僻嘛，路也不好走。跟大城市里面的孩子对比的话，他们还是挺艰苦的，挺困难的，因为有很多学生，就是他们住的地方离学校很远，都是那些家庭情况不太好的学生。坚持迎难而上，为人们救死扶伤，当一名优秀的特种兵，保家卫国。活动过程中，我看见我们的一个受助人，或者说得到我们帮助的人，他们的那种笑容，就发自内心的那种笑，我觉得那就是一种成就感。我觉得，中国政府修那个路，如果那条路没有修好，我们就没办法到那边。绿叶义工那些志愿者们都没有办法去，就是想帮助那些孩子，但是不能。学校那个楼也是政府建的，还有他们那边吃饭，就是有一部分是政府掏的钱，有一部分是学生。在我的国家也是在大城市里住的，但是如果去山里的话，或者在我们国家那些比较啰嗦、比较偏僻的那些地方，也可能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，但是可能是没有得到这么样的一种帮助，有一些学生还是不能去上学的。他们能够去上学，能够吃，也有衣服穿，最基本的条件都 OK。